哎，你好，我就是你昨天问的那个问题啊，我就是用影片来讲会比较容易清楚哈。就是其实我们大部分的东西都是客制化的，就是客户委托我们做的，所以说就是那是那一位客户他们的需求，所以他不见得就是适合所有的人哈。所以这个当然啦，你如果也有你自己的需求，你可以直接把你的需求讲出来，就是这样子，就是不然你去从我们旧的产品当中要找到刚好适合你的，就会几率比较低一点这个是大概这个问题。那你昨天讲的第一个问题啊，就是说像这种的可以录音的可以录音的，它这种的东西，你看它喇叭这么小，它喇叭盒子这么小，它里面用的喇叭就是这种0.5瓦而已，它0.5瓦所以它只适合用在那个比如说你的布娃娃，你的娃娃里面会说话可以录，它的娃娃可以录音，那个是用这种的这种的你如果要把它装在摩托车上就不适合，因为它声音太小了你如果安安静静的，像我们现在在讲话，我这样讲，我这样录音会听得很清楚，是没问题这个是红色是录音键这里有一个麦克风黑色有小圆圈，这里是麦克风它录音就这样压一下123 就结束播放就这样，播放另外一个按键123就结束它这个是可以录音的它录音是比较适合录说话啦，就是说话，而且它这个麦克风一颗才5块钱所以你不能指望说它录出来的效果会有多好另外有个问题就是你如果把它拿去录，比如说你要录音乐，或者是你从比如说你现在要从荧幕那边你拿这个去录电脑荧幕或者手机播出来的声音，那个效果会很差就会有很多杂音。然后你如果把它拿来录音乐，效果也会很差因为它毕竟这个是玩具的麦克风所以说它像你的手机的麦克风一定等级比这个高的这个就是玩具用的，所以它等级它的效果就是会比较差。另外有一个问题就是说，你像比如说我现在录音我现在录123你录的时候，你如果讲悄悄话，它播放出来是悄悄话，它不会变大声你之前定做的那个，你声音寄给我之后，我们都有用电脑的软体去把声音放大，就是已经有放大过这种的，你讲什么话，音量多小，它录出来就是很小它不会放大就是差别在这边当然你如果要用也可以，你如果觉得 OK， 我们当然也是可以做只是说录音的一个东西它都有它的用途了然后它播放它就直接推这种0.5瓦的喇叭了，所以它音量你说你看它这个就放在里面就这样所以音量就是我不能跟你讲音量多少因为你如果刚刚录的时候你是悄悄话，它播放出来就悄悄话那我这样子是你自己讲悄悄话的我不能讲你怎么结果你说怎么声音这么小因为你录就你自己录的时候就声音就小小的它当然播放出来就小小的所以说这种我没办法讲音量，因为那跟录的人有关系大概就这样子这个是可以录音的当然你也可以把录的声音再经过那个功率放大器然后再去推更大的喇叭也可以这样也是一种方法只是说它没有办法，就是它没有办法事先就是把声音档案，就是像你寄给我声音档案，我可以先处理，它就是录起来的声音它就在里面了我就没办法处理声音就是这样子我最多就是把你录的声音要播放之前经过功率放大电路那再去推更大颗的喇叭声音是声音播放出来要大小声，那个就跟你要用哪一种瓦数的喇叭有关系就大概是这样子。这个是录音的，然后你还有讲到一个就是启动音效，就是类似这种的然后你在我们卖场里面看到的是哥吉拉那种启动音效然后里面我有提到说要那个叫做启动音效，就是说它只有在启动的时候才播放一次所以说我们就是利用电源，你电源通电之后，你比如说你车钥匙一打开通电了，它就去播放那一次之后就不会再播了除非你把电源关掉之后再打开，因为我们就只有去就是说你只要一通电，我通电完只做一件事情，我就是把那存在那个记忆体里面声音语音 IC 里面的声音
播放那一次啊就没了啊。因为你只有2条电源线啊，就2条电源线，所以我没有其他控制线。像你之前做那个，你还有一个按键啊，我可以根据你按键有没有按去控制说我要不要播放声音啊。可是像你看的那个哥吉拉那个就只有2条电源线就电源线就是一个正一个负啊，一个正一个负，你通电之后啊，我知道有电了，我就播放一次啊，再来我不知道你现在是什么时候要播啊，当然我就只能做说你把电断掉，比如说车钥匙的电关掉啊，关掉之后我没有电，我当然不会播。可是你又开电的时候有电了，我再播放一次那个就是你要下一次要播就是必须断电再开电啊，这个就是这个意思，因为它的线就只有2条，就只有电源线，所以我只能利用电源线，有电的时候播啊，没有电的就是下一次要再播的时候需要把电断掉啊，然后再通电，我才能从那个 IC， 这个是人家一般就是人家，因为有的人他喜欢就是摩托车的电，就是钥匙插进去电打开的时候，他就是要那个音效而已啊，所以我们做成这个样子啊。如果说你有自己的需求，你要怎样做都可以，因为这个是别人客制的，不是你客制的，所以那是别人的功能就大概是这样子。那个哥吉拉的启动那个启动音效那个喇叭因为那个哥吉拉那个喇叭那个盒子也是用这个所以说它里面的喇叭也是放这种的，因为它没办法放太大，盒子很小就是只能用这种的我也可以帮你做成像这样，就是像你们做这样子。你们做那个是因为你们有多一个按键以前的都是做成说，就像我刚刚讲的，就是断电声音就没了通电之后它就播放一次下一次要再播的时候，你必须把电源关掉再通电它就是只是利用通电那一瞬间去播放音效再来就没有了它就是去侦测我有没有通电那一瞬间，就是电源来了我就播播了就播完了就算你下一次要播你就是必须把电源关掉又通电它是去侦测通电的那一个瞬间那个动作去播放那一次这个一样，这个像这种你在卖场看到的是用哥吉拉，那是用这种喇叭啦也有人把它做成大的喇叭，就像这种的这种的意思就是说你以前定做那个，我也可以把它做成说通电之后就播放一次下一次要播就是你车钥匙通电它就自动播一次然后下一次要播必须是你关电之后又开电它才会再播第2次你们现在做成的是就是通电之后有一个按键，我只有按键在按下去的时候它才播按键按下去它才播你要播是由按键去控制的，就这样子我不知道你们的想法是怎样，因为我觉得你们这样做是有点浪费就是说一颗语音 IC 它可以存的秒数很长你们就只有烧录一个声音，就比较浪费因为其实那个语音 IC 还剩下很多记忆体空间都没有用到你如果说不要那么浪费，一个声音就做1颗有点浪费，你们也可以做成这个是其他客户做的就是这个是这个银色是调整音量的，它可以调整，它把音量做在外面可以调整这个是切换键切换它可以选歌曲像这一颗可以选5首歌就是5段声音你也可以做成就是启动音效，它像这颗是做成启动音效，就是说它通电的时候播放一次你下一次你要换别种音乐，你可以切换别种音乐别种音乐然后它断电再通电，它就会播放另外一首音乐就是可以做成可以切换，就是里面可以存最多我们你要存几种都可以，我会想办法帮你做，就是说像我最多已经做到有10种声音了，就10段音效就靠这个切换去切换也可以维持像你们这样子按键的方式去播放都可以只是说音效变得多一点你也像这个调整音量，你也可以把它做出来，也可以不要做出来都可以因为你们好像不喜欢做出来，因为也怕有这个会渗水或怎样的就我不知道，因为这个毕竟是手工做的，没有办法做到防水所以你们如果怕淋雨的话就不能做这些了因为你只要有挖孔，它就是会有防水的问题这个就是看你的需求因为我不知道你真正的需求是什么，你可以把你的想法跟我讲，然后就是因为我们放在卖场上面都是别人定的别人的需求不见得是你需要的
所以啊，这个客制化的东西就是说你要客制啊，你要什么跟我讲规格，我就想办法帮你完成。如果不行的话，我们做不到，我们会跟你讲所以这样子会比较快，你不用去看别人的就是你只要告诉我你想什么功能你比如说你声音希望可以换声音像自己录那个是不实用，因为自己录会有多一个麦克风的因素你麦克风你用了差，它录起来音质就差就像你去钱柜唱歌，你钱柜的如果麦克风很差，你唱出来的歌声就不好听了不然为什么张惠妹一支麦克风100万我们那个麦克风一个5块钱为什么会有100万跟5块钱？因为它1分钱1分货，它当然就是不一样大概是这样子因为我要赶工，所以说用录影的方式大概是这样介绍。